咦？外婆哪去了？你就看那个新疆那边那个噻，看脑子儿去了嘎。那怎么回事，老子？哦哦，还现在忘记了嘛？不是他开始说什么问题？没得是盖的这个嘛，还要被子不温着的嘛，肯拿出来盖。啊还，要绷着了，绷严不得行的嘛，还要温度。然后你是不让他拿被子盖，啊，要保持温度噻。拿自己被子盖不行呢？他不自己盖有什么用？够的嘛。哎，拿吧。有意思。你看你长到胡子啊，拿。慢慢剪你耳朵。你看你，你看你，你看。真是。太脏了，一嘴的糊糊，好脏啊！